全球晶片短缺已经从汽车、智能手机蔓延到了洗衣机和烤面包机等家电产品中。时至今日，韩国三星和 LG 电子等企业已经感受到了晶片短缺带来的生产压力。晶片制造厂商尽管已经满负荷运转，也无法满足市场需求。由于新冠肺炎疫情流行，全球电子产品需求激增，众多汽车厂商因为此前对市场的悲观判断，取消了晶片订单。当汽车市场迅速反弹时，汽车晶片开始出现短缺。此外， 5G、云计算、物联网和人工智能等技术的进步，推动晶片需求大幅增长。在恐慌情绪之下，各家厂商纷纷加大零部件库存，打乱了半导体供应链的生产节奏。三星的2家主要零部件供应商透露，缺芯情况下，三星将从本月开始减少部分智能手机零部件的订单。另外，低利润的处理器生产已经受到了影响。这些处理器可以执行比较简单的任务，往往用于家电中，比如在洗衣机里称衣服的重量，或者在智能烤面包机里控制面包火候。在晶片产能短缺的当下，晶片制造商优先将产能分配给高利润产品，家电晶片则排在了最后。思科首席执行官扎克·罗宾斯预计，晶片短缺还将持续6个月左右的时间。台积电 CEO 魏哲嘉则预计，晶片短缺将持续到2022年，台积电将在3年内投资1000亿美元扩大产能。也有分析认为，当前的晶片需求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多，其中很多都是各家厂商增加的库存。